尊敬的网友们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这个注册地怎么样？虽然说是没有硬化的路面，旁边就是国道。这里是可可西里无人区，这旁边就是一望无际的荒漠戈壁和草原。这低配版房车自驾西藏，要的就是这种荒凉的感觉，随便什么路面都可以开去，对不？随便哪里都可以去，要的就是这种感觉，太爽了。这外面有挺多的藏羚羊和藏野驴，我们来的时候看见了，有的在路边的，这里离那边有一点远了，可能看不怎么见你们。我们肉眼呢，有的时候能看见一群一群的。咖啡别走远了哟，有的时候有狼哦，这些我们过来的时候在路边都看见有狼，别跑得太远哦，就在车边，等会儿到车上去就安全了。我咖啡转到这山坡这里来了，那里来了一辆皮卡车，黑妹儿不知道在和他说什么，好像是一个流动步胎的哦，不是，我以为他车后面装的是那种柴油机步胎的嘞，原来是装的一匹马。他们这边的老乡有些挺热情的，可能以为是我们的车坏了吧，可能问我们是怎么回事，可能黑妹儿给他说我们在这里露营的，他肯定心想谁疯了跑到这里来露营，对不？四面八方方圆110公里，人烟都没有，只有我们感觉才疯了，跑到这里来露营。我们一路过来，看见好多这种杆子、铁柱子，朋友们知道是干啥的不？荒无人烟的地方好多，那边也有一根，好多到处都是的。这里好像是人工修的那些鸟，给鸟整的鸟窝，应该是当地政府弄的吧。这还挺好，不然的话这些地方没有树是不？找窝都找不了。这里拿了一个箩兜，那上面好像还有一些鸟毛。咖啡别去弄那个，别去弄，走了，我们回去了。这风刮着好冷啊。本来我是想转的，捡2坨干的毛牛粪回去生火生炉子吧，结果没有。后来我才想了一下，这周围都没有人，也没有牦牛，对不？就看了一下，这一个应该是藏野驴的，这一个是藏羚羊的吧，对不？这边它没有人，也没有人喂牛和羊，肯定是藏野驴和藏羚羊的，捡不了，咱回去看用什么生活吧。好像我们随车还带了几坨牦牛粪的。咖啡走了，把他吓跑了。他胆子最小，斧头好凶啊！他说，咋整啊？没得牦牛粪的啊？你看这样，他又想来看稀奇嘞，胆子又特别小。他的胆子小的我都不知道是为啥。感觉这个火还没升起来耶，那个烟囱都没冒烟嘞，赶紧得加快速度哦。这个柴本来不多，又舍不得用柴呀，就整的还在拿喷枪忙起在烧我。那个柴都还没有完全燃得起来呀。快得很，1个小时之内必须把火升上。咖啡，你俩真抗冻，还不进来？吹那么大的风，把那个门给关到起嘛。是有点冷的，这吹的。进来吧，进来。咖啡走，不出去了。要不藏羚羊我们明天白天再来看。这火都升上了，准备做饭了。就是啊，把那个门关上嘛，要暖和一点嘛。做饭，这个今天晚上我们准备做一个红烧肉。这是黑妹儿从娘家带来的肉，过年的时候拿来的。这拿出来1天了，放在这铁锅里面，这一点没化，嘎嘎硬。你来摸，就
这里的硬，这些全都肥的都是好硬的。烤一下煮起拿来，血水都流出来了。咖啡必须吃那个。做好了来嘛，哎呀，慌得很。做好了来，他得去学手艺。你看站在这个梯锅，那整个啥啪啪去了这里。这样子就能看出来啊，塌下去了这一块。这东西掉下来砸到上面去了。嗯。嘿，应该拿夹钳嘛。那夹钳在床下面里。哎，太难了，你那个火钳给敲得上面呗？那个是铁的还是铝的？玉的。使劲儿，咖啡去帮忙。今天晚上吃红烧肉哦。他听都听不懂。差不多了。哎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盖着看一下。还有一点点。嗯。呀。OK。感觉像使了好大的力气一样，平了一点点了啊。啊，差不了很多了。他闻着那个肉的味道，你看，专心灭心的在这里收到起哦。香不香嘛？这个嘎嘎。香得很。这是在烧毛，有猪毛，吃起不安逸。哎呀，可是没有化，还有好多水流出来哟。就是啊。给远点，这烫到的。真的，这边一瞟过来，你那个毛就给你，就像这个猪皮一样，烧得呼出流，注意到哦。就是啊。哟，这个肉有点肥哟。要拿去爆一下来。啊。先爆一下锅，因为还是冰坨坨，可能要爆10来分钟。这火燃了好大半天了，感觉还没得好熊的。嗯，对。慢慢再熊了，快了。现在闻着肉的香味了。爆了好多油出来。就是好肥呀，看到没？好多油。啊。先给它倒点白糖进去，整点上点色嘛，对不？好多了，太甜了哟。嗯。就像这样，感觉都有点多了。那舀点起来不吧？还能舀起来不？能。行。哎呀，是有点多，你看。舀着来丢掉，太甜了。对。川味太甜了，不怎么 OK 哟。来煎一下，整出颜色。差不多了，这火力现在不是特别猛啊，好慢哦，感觉。来一瓢川菜的灵魂——豆瓣酱。再来点蚝油。哎，我冻的头都头不出来了，冻上了，下去。咱没有老抽是不？没有，没买。我这瓶还没开过，你说气人不？新的。这出来这么久了，开都还没开过。这是酱油。哦。翻炒一下，还有香料。辣椒、香叶、草果、八角、桂皮，还有山奈、茴香、花椒，一起搞进去。这等着这个灯火又要慢慢灯一会儿了哟，因为这里还有一点点万能的火锅底料，少整点火锅底料，慢慢熬起哟。准备上忘情水了哟，这个要煮好久哦，起码炖上1个小时再说。差不多了，再整几个土豆下去。今天晚上饭也不做了。看一下这个。哎妈，这个没切得断呢。切了点，那一点。谁知道你啊？这个土豆。不是，是肉红烧土豆还是土豆红烧肉？一个意思。反正肉和土豆呀都有。吃几坨土豆，整2坨红烧肉，喝点小酒。今天晚上就这样安排了，饭也不做了，2个人，简简单单的一顿，是不？灯啊灯啊！
等到我们花儿都谢了，是不，小咖啡？快了，快了，快了！我们这红烧肉还不能吃啊！妈做了2个小时了，咱家咖啡在这里等着就拽瞌睡了。我看见他在睡觉了，我还要把他喊起来吃饭。这是给他煮的那个，煮了一点饭，有点菜叶、西红柿，还有鸡蛋，这样给他煮来就吃个2、3天。因为这边冷嘛，它不会坏的。他纯狗粮他不吃，只有这样给他和着，他才吃点狗粮。你看他把这些狗粮给你弄到地上来，我都想让他吃纯狗粮，但是他不吃，没办法。吃纯狗粮的话，我们还撇脱一点，这还要给他煮哎。这里明天还可以吃一顿，给他和狗粮。这没有放盐，放盐的话，那狗吃咸的那不好。把狗粮一起吃了，别就哈那种菜叶子吃。我等到花儿也谢了，哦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？这个红烧肉咋还没好啊？耶，还有点硬冲硬冲。赶得起来，硬啥哟？硬他妈要到10点了哟，等会儿9点多了，天黑，天还没黑就开始做这红烧肉。把碗拿来洗洗。哎呀，做那些。把那个火给挡一下，不然会煮干了。行。这玩意儿。这越来越有技术了。现在我有点想念用高压锅做的感觉。那高压锅做的话，咱早就和2两小酒喝了，躺床上去看手机、看电视去了。这里还在这里像鬼冬瓜一样，这里手倒，这还没好。高压锅不能烤火，这个能烤火。这还没好哦，太伤心了。瞌睡都等起来了。瞌睡都等起来了，来点鸡精。其实我坐在这里等的时候，我想到了一个问题，咱还少放了2样调料，最主要的2样没放，放了啥？姜和蒜。哎，对耶。那2样没放，但是没得关系的，不影响我们下酒。哎呀，小酒倒上，因为我这瓶酒啊，酒在哪里啊？这里挡着的。真的足足做了4个小时，朋友们不开玩笑。从我们生火到现在吃4个小时，小咖啡都已经吃了，去睡大觉去了。爷爷说你又来了吧？你不能吃这个红烧肉哦。连坨肉来尝一下来，妈哟！尝一坨啊，我都尝一坨。好烫。那我一直坐在这里，望着它咕嘟咕嘟咕嘟，不停的咕嘟咕嘟。啊，太好吃了，舌头都差点吞进去了，烫。肉扒油。这个柴火炉煤炭慢慢炖着，真的香，比高压锅架的香得多。来，朋友们，走一个，来吧。你没看那个时间给你炖的，那高压锅吃2次都可以了。高压锅煮来没这么入味儿，这个特入味儿。再吃坨肉。干。哎呀，像8辈子没吃肉一样，还再吃坨。软糯入味，巴适来，再煮一个。啊，太爽了！多吃点肉嘛。慢慢吃嘛，慌啥嘞？洗点水也差不多了。哎呀哎呀，端起来，还有好多火哟！这玩意儿，我们正要火的时候它不燃嘛，现在燃这么凶，只有把火给背到起来。你烤火呀？背到起一样的可以烤啊，它到明天早上都不会熄火。这个，耶，我在2两假酒喝了。没找到方向啊你！
是加酒窝，那喝的。约1、2、3，走你！这盘儿必须要一气呵成才行。最关键的是，我们在那边咖啡烫到这是明你。天早上吃的，明天的早饭。我们把这玩意儿给烤在这上面，应该明天不能放在中间，那个洋芋放在中间。应该明天早上的话，我们的早饭就吃这玩意儿就行了。啊，就这样给它放着，对，给它一烤着，对不？这火一背起，明天早上就吃烤红薯和烤洋芋。咖啡，你吃红薯还是吃洋芋？你吃个红苕，我们一人吃个红苕洋芋，我和黑妹一人一半。还不知道烤不烤得好，只有明天才能见真相了，对不谁知道明？天就烤糊了，吃都吃不得了的话，那就老。行了，我们整天就洗脸洗脚了，红烧肉也吃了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感谢朋友们的观看，再见。